猪队。我先为大家介绍一下七龙珠队。他们所代表的意义是，每个人都只有一颗，只有一个人只有两颗。因此数学大家很好，可以算出他们有6个。他们所为我们带来的口号是龟、亥、气、勾以及波的方面。他带给我们的是热情、活力、帅气、酷炫以及成绩优异，让我们欢迎他们。好跳的屁股哦！哇哦！谢谢，这个何等精彩的表演！这个动作难度真是不言可喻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欢迎下一组，以严肃的心情，肉棒场。肉棒场，他所带的理念是热情、性能强大，以及活力与性能强大，帅气、酷炫以及性能强大，最后还有性能强大的部分。让我们掌声欢迎他们。